在市面上满大街的85毫米充值之下，七工匠可以说是一股清流。时隔4年之后，国产自动镜头终于迎来了第2支24毫米全画幅产品。今天我们就给大家带来七工匠的24毫米 f1.8 的首发测评。Hello， 大家好，我是 Spectre， 这里是野火。七工匠果然没有让我们失望，在我们吐槽国产镜头85毫米实在是太多了之后，七工匠的这支24毫米 f1.8 终于和我们见面了。这支镜头一上手就可以感觉到是一个七工匠非常标准化设计的产品，它的外观基本上和之前推出的那2支镜头85毫米以及50毫米的设计一致，它们的口径都是62毫米的，而且都拥有一个无极调节的光圈调节环、手动自动的切换开关以及一枚 FN 多功能按键。如果把这个镜头的标识遮住的话，你很难分清这究竟是一个24毫米、50毫米还是85毫米的七工匠镜头。七工匠的标准化设计功力可见一斑。与大多数现代镜头黄绿色的前组镀膜不同，这支镜头的前组采用了酒红色的镀膜，看起来非常的漂亮和高级。在光学结构设计上，这支镜头也是最为堆料的存在。11组14片的镜片数量，也是这个系列里镜片数量应用最多的镜头，其中包括3片液滴镜片以及2片非球面镜片，整整5片特殊镜片的应用，也是七工匠这个系列镜头里应用数量最多的。在重量的控制上，我们实测下来，这支一卡口版本的镜头的重量是422克，和另外2支镜头只有不到10克的重量差距。可以看到这一系列镜头的重量差异只在毫厘之间，是非常好的爱好者级别的无反视频拍摄的镜头。应用在稳定器上并不需要进行重新的调频，带来了非常好的重量以及重心的控制。应用了更多数量的镜片，却做到了几乎一样的重量。七工匠到底是怎么做到的？还是挺让人惊讶的。作为一支偏广角的镜头，我们当然首先要关心的就是它的成像能力，尤其是边角的成像能力。这支镜头 f1.8 光圈全开，可以看到中心拥有着非常好的锐度以及分辨率的表现。如果逐渐移动视角到边缘，那可以看到整体画面的下滑非常的轻微，直到极致边角同样拥有着很惊人的锐度以及分辨率。要知道，作为广角镜头，在边缘保持的和中心几乎一致的成像水平是非常困难的。在实拍照片上，我们也可以看到在边角保持着极高的锐度表现，整体远距离的成像素质几乎在我们用近距离拍摄标准测试卡的画面保持着一样的水准。在色散的控制上，这支镜头应用了3片液滴镜片，整体的色散控制还是非常棒的。在我们的极限测试场景当中，合焦部分看不到明显的色散，在稍微虚焦的部分可以看到轻微的轴向色散，整体画面看起来还是很洁白的。在我们的极限测试场景当中，这样的色散表现还是处在中上游水准。虚化的表现并不是24毫米镜头最为看重的一点，广角 f1.8 光圈的镜头的虚化能力也不是很强。我们可以看到这支镜头整体的虚化光斑还是呈现出较为硬朗的表现，整体的二线性还是较为明显的。由于这支镜头采用了2片压铸非球面镜的设计，所以在光斑的细节表现上还是可以看到洋葱圈的。但是这支镜头的汇差控制做的还是相当不错的，可以看到在夜间照片的边角成像上，基本上可以把点状光源聚集到一个清晰的边缘，但没有看到明显的汇差。作为一个中大光圈的广角镜头，这支镜头还是可以称得上一支合格的星空镜头以及夜间风光镜头的。这支镜头呼吸效应控制做的也是非常的不错。广角镜头其实很难做到在整段对焦范围之内很好的焦距变化的控制，而这支24毫米镜头在全段对焦范围之内几乎看不到明显的视角变化，那做到了很好的呼吸效应控制。作为一个主打视频能力的镜头，可以说这支镜头是一个既标准又合格的表现。这支镜头应用了62毫米的口径，作为视频优化的标准化设计，我认为做得非常的不错。但是在暗角控制上，62毫米对于一支24毫米焦距的镜头显然是不太够用的。可以看到 f1.8 光圈全开，这支镜头还是有着明显的暗角的，收缩光圈也没有非常明显的改善。我认为如果把它看作一个主打拍照的镜头，把镜头口径从62毫米适当放大到72毫米，是一个在重量、体积控制以及拍照成像表现相对平衡的一个口径。好在目前暗角已经并不是一个非常值得关注的成像相差，七工匠也能及时的推出一个优化校准文件，那能够在 Photoshop 上进行很好的暗角校正，那这样就已经足够了。
从此之后，七工匠就拥有了一条涵盖24毫米、50毫米以及85毫米相对完整的全画幅产品线。而这一支24毫米就是这条产品线最关键的一环，没有选择相对稳妥的35毫米，而是选择了相对困难的24毫米作为广角端的首发镜头。七工匠的勇气以及差异化的决心是值得我们敬佩的。我们也希望在未来能够很快的见到七工匠的35毫米、16毫米以及野火心心念念的28毫米的全画幅镜头，让这一条标准化的产品线更加的丰富。到那个时候，我们也会第一时间给大家带来测评。欢迎关注我们的频道，锁定更新。我们下期不见不散。